汇集记医。很久以前，有一位叫扁鹊的名医，有一天他来到蔡国都城，于是决定去拜见蔡桓侯。大王，名医扁鹊求见。宣。叩见大王。免礼。怎么了？大王，你得病了。你才得病了呢。大王，你的病要早治，这样才容易治好。瞎说，我身体壮得和牛一样，怎么可能得病？你这个乌鸦嘴。大王，我累了，你下去吧。那好吧，请大王注意身体，我过几天再来看您。这些当医生的成天想给没病的人治病，好用这种办法来证明自己医术高明。过了十天，扁鹊再去看望蔡桓侯。大王，来来来，陪我喝一杯，哥俩好啊，八匹马呀。大王，您忘了我上次跟您说的事情了，您现在身体不好，怎么能喝酒呢？能不能别那么扫兴？大王，您的病已经发展到肌肉里去了，可得抓紧治疗啊。你是不是有病啊？我都说我没病了，不愿意喝酒拉倒。过了十天，扁鹊又来了。大王，大王，快醒醒，都啥时候了，您还睡呢？咋了咋了，哪儿着火了吗？没着火，但是比着火还可怕100倍。大王，您的病已经进入了肠胃，不能再耽误了。你还有完没完，给我退下。十天后，王后因为身体不适，特地召扁鹊进宫。小人告辞了。等一等，等一等，公公，找在下有事吗？您去看望大王，为什么掉头就走呢？哎，有病不怕，只要治疗及时，一般的病都会慢慢好起来的。怕只怕有病说没病，不肯接受治疗。病在皮肤里可以用热敷，病在肌肉里可以用针灸。病在肠胃里可以吃汤药，但是现在大王的病已经深入骨髓，病到这种程度只能听天由命了，所以我也不敢再请求为大王治病了。果然五天以后，蔡桓侯的病就突然发作了，他打发人赶快去请扁鹊，但是扁鹊已经到别的国家去了，没过几天，蔡桓侯就病死了。有了病，一定要听从大夫的嘱咐，老老实实的医治；有了缺点错误，也一定要听取大家的批评，认认真真的改过，否则一误再误，病情会越来越沉重，错误会越来越严重，一直发展到无法挽救的地步。